大家好，我是申建小球啊。现在我在的位置是苏州的南园宾馆啊。这个南园宾馆啊，在苏州可以说是非常有历史意义的这么一个地方啊。它在过去啊，都是接待一些重要人物，比方说国家的元首啊、领导啊什么的啊。当然，现在也就是对那个普通居民开放的。不过今天啊，我们要看的不是这个宾馆，是宾馆里面的一些历史意义建筑啊。比方说这里，这是一栋西式洋房啊，小洋楼啊，这里有那个简介的蒋纬国故居，蒋纬国是那个蒋介石的小孩啊。这里呢是蒋介石他有个老婆叫姚冶辰，当然姚冶辰因为他出身不是很好啊，以前是唱歌的，所以说最终蒋介石也没有娶她啊，在这里呢帮他盖了一栋房子啊，就是这个，然后和蒋纬国住在一起啊。我在那个手机上面查了一下，住这个蒋纬国故居的这个大床房好像只要1000多块钱就可以了啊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住一下，好吧。然后在这个旁边这个地方不得了，571工程啊，有小伙伴知道这个571工程是什么意思吧？啊，就是林彪啊，林彪当时在苏州的时候啊，建造了可以说是一个地下秘密基地啊。那这里有一些简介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字我就不读了，好吧？有时候我怕那个字读出来之后，它这个视频过不了审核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差不多就是，这是林彪的南园行宫啊，地下指挥中心啊，就是这么一个地方啊。这样是老式的这个红旗车啊，此发动机编号为004，很早的这么一个款式啊。车子很长的啊，如果说放到现在的话，接近那个 C 级车的啊。这里有一些这个林彪的这个头像啊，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秘密基地，好吧？这只不Thank you.
这里好像有点家的这种感觉啊，对吧？有点家的这种感觉。这好像是一个客厅啊，像是一个这个客厅的样子。还好有灯哦，要是没灯的话，走到这里面乌漆嘛黑的，什么都看不见。这里又是上去的，这里是什么？这里是一个卫生间啊，它连这个卫生间的门啊，都是这种防空洞的门，可见啊，对这个啊，可见就是说对自己保护的相当的严实啊。这里是不好走。那么整个秘密基地呢，我觉得我们能看到的有可能只不过是，1/10啊，也不知道多少啊，就一会儿也就参观完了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出去。哎，这里还有一条道路啊，看一下。哦，哎，有点意思哦。哎呦，前面好像没灯了。然后我帮小伙伴们说一下吧，因为我今天没有带手电筒，这里面非常非常深，里面还有一扇门，知道吧？如果说大家带着手电筒的话，可以到这边进去看看，里面因为里面是没灯的，我进去拍的话只能拍出来一片漆黑，好吧？但是里面有一扇门，你们要是能把门打开的话，里面或许别有一番天地，好吧？好，那么我现在出去的啊。现在我出去啊，换了个出口的。它这有参观时间的啊，如果说大家想来参观的话，要注意一下这个五七幺工程的这个开放时间，好吧，以免错过了啊。